什么呢？这是搬家。搬家？哎，你不是在玲丽他们家住着，好好伺候他呢吗？我想了想，我还是不放心店里头。再说了，这两头跑我也吃不消啊，又浪费时间，让玲丽啊住在咱们这儿，上班也方便，我也放心。不是，那你也打个电话让我去接你嘛？你看把你累成这样，再把血压给弄上来了，你这，哎呀，你可真是的。哎，玲丽啊，我把你东西都拿来了，以后就住这儿啊，这房间可好了，又安静又有阳光，以后别回去了啊。玲丽啊，你吃点猪肝，这个补血啊。来，蔬菜也要多吃一点，这有利于孩子的神经系统发育啊。爸妈，实话跟你们说了吧，我们打算离婚了。离婚，冯玲玲，我们不是都说好了吗？彼此冷静一段时间，彼此都好好想想。我就是已经想清楚了，既然我们两个都知道迟早有一天会分开，只不过是早和晚的问题，还不如让这一天来得早一点，让彼此少恨对方一些。好，你要离婚可以，你孩子要留下。这是我们两个人的孩子，凭什么你一个人做决定？我就是不想让孩子生长在一个单亲家庭里，孩子长在我的肚子里，我说了算。哎，呀，哎，哎呀，哎呀，玲丽，吕小薇，怎么回事啊？什么怎么回事？离婚啊？你们拿这个结婚和生孩子当儿戏啊？要打掉孩子的是他，你要说去说他去，都要离婚了，人家孩子还能留着吗？